每一栋老房子都有它自己的味道，所以你这房子不用的话它就会坏得很厉害，你其实只要放一年那个白蚁啊什么就跑出来，所以活用是非常重要的。其实房子是这样子的，有人使用的话它就可以一直活下去，百年都不是问题的。那我希望就既然修了就把它一次做到位，可以用的永久，将来我们经营期满就九年就还给政府，政府还是可以用几十年甚至百年。保存像这样子，就日本来讲它历史真的不算久，你看1930年到现在来讲，所以我觉得即使连日本人 来看的话他们都觉得很不可思议，说哎，我们居然会愿意保存这种几十年的建筑。那但是我觉得对台湾来讲有一些不同的意义，因为其实它跟很多人的生活回忆是共通的。其实像我自己小时候 也是住那个日式的宿舍，那所以呢就是会勾起很多那种小时候生活的那情景。那这个老房子当时的情形非常的差，根本就像废墟一样。那里长来拜托我们，既然我们在这里有建案，是不是我们能够回馈这个地方，能够把这个房子也修一修？大家看到这个补的这一块是原来梁的位置，它的高度只有1.7米。它的1.7米，而且有天花板，所以以前的房子，日本式的房子就比较矮。那我们在修复的时候就希望把，因为这来做公益图书馆，会有开放比较多的人来使用，所以我们就把整个提高。当时去看了这个老房子大概是有60来平，那空间不大，然后我们想说最好的使用应该就是做公益图书馆，然后提倡这个阅读，所以我们把它修复以后作为公益图书馆，把它叫为最美的文房。小时候我们家也是住类似这种房子，记得我们那时候我们下面也是架空，就是小时候房子是架空，然后是土灶，对，那个是的话小时候不是的。刚穿过了街道，相当的这个嘈杂，一进到大门，哇，这个古老的建筑啊，还有这种整个里面灯光啊，整个气氛啊，好像一进到里面心就静下来了，然后再看看里面这么多摆设啊、树啊，这个还有这个很，就是很有去探讨它这个空间的那种的感觉啊，就感觉还蛮好的。当初我们在审查的时候呢，其实他的这个诉求很简单，他就是要让这间的在使用呢是让生活美学呢可以在这边被发挥。那个时候我们有一个存疑，就是说这样子的话你不盈利的话，你真的是可以活下去吗？会不会以后呢变相使用？结果当他修缮好以后，现在开始营运了。那营运的这个结果我们觉得蛮值得嘉许的。我们当时修复的过程中，我们就开始找合作厂商，那我们设备了很多家，后来找到这个好样，因为他们在有一本书是世界最美的20家书店里面，他们的第一家店就得到这个世界最美的20家书店，跟我们的利益出发点比较相像，所以我们就找了他。那他经营非常有活力，也很有创意，然后我们就把它布置成现在这个样子。
们的预计到开放到七年多就期满还给市政府，大概会有10万个乡亲会来参观。我们希望提供给这些乡亲有几个特别的价值，就是第一个，修复这个老房子历史建筑应该用什么样的标准来做一个高标准的修复，这是一个典范。第二个就是我们提供一个公益图书馆，让这里来大家享受这个阅读，培养阅读的这个习惯。第三个就是这样的一个空间能够达到一个文化传承，让大家能够回忆我们的父亲父子辈他们早一代这样的一个空间跟文化传承。之前看过几栋不同的老房子，像青田七六啊后面那些，但是我觉得还是每一栋老房子都有它自己的味道，所以看起来还是不一样。对，那以前通常改建的都是呈现都是作为咖啡厅或者是餐厅，那好像这一栋进来感觉就是非常的书香气息。它所要呈现的氛围相当一致，虽然它每一间每一间的特色都不一样，可是这一间就是我觉得它都一直在制造幸福感。我觉得对整个都市来讲有一些这样子的地方存在哈，在今天的那个虽然都市发展大家会希望很多现代建筑来讲，我觉得它还是有意义的。那另外一方面其实它也是一个历史的足迹，就是可以让大家知道过去一个发展的一个过程，所以其实这个对都市来讲是一件很好的事情。但是一定要有人来用。好，那所以我们今天有很多不同的人，有很多不同的想法，我觉得那个这是老房子最好的地方。